个是我早上泡的那片丑掌啊，特别丑的那一掌，你看这个盆花，泡花力，像这种状态哈，还没有完全泡开，还要继续泡，还可以放下去继续泡。特别是在这个脚的部分，如果喜欢吃 Q 一点的啊，你们可以把这个这样子直接截断，然后这个可以截断，因为两个脚的地方比较硬，比较难泡。像这个中间这个厌丝漏的地方，会微微的一点点的小毛是不担心的啊。你们用这种家里有没有这种过滤网，放在水龙头底下，给它放在这个水龙头底下去冲一下就好了。这个是人工手工方法，没有用一滴药水的啊，所以很正常。像这个两边这个角的地方，你就可以再继续放下去泡，等一下它会膨胀的更大。